我老实讲，我喜欢女儿了。啊，我先生喜欢儿子，那现在已经给他这个稍微有一个交代了。第一胎是满足了他的愿望了，这个可能第二胎还有。第二个我就说，哎，那我想要再生一个女儿。他说好啊，好啊，女儿好。嗯，他第二个就讲女儿好。啊，是是，而且这个我们知道，生儿育女这个是愿望归愿望了。嗯，就是在等待愿望中的过程是很快乐的哈。对，不过很多人笑我说你拜托，你这个年纪还能生得出来？他那几天我要听不。听不。就是大家在计划的时候就很多个昼夜哈，那是很。哦。这需要小哥指导。哎，那么这个我想接得下来啊。